车子停在这里。这里是六十石淡山金针花，金针花海了。来，往里面进，往里面走来。哦，车水马龙，那游客来自五湖四海。快加！什么佐料？佐料要。好对了，对呀，那个用蒜头啊，扒它那个味道。啊，全部。你要看什么？等一下，多可爱，这就可以啊。它没有发出什么哎，掉下来。可以哦，这样哦。往下走啊。现在时间是2:37，金针花海，满山满谷都是人啊。今年的金针花比较晚差不多一个半月。今天是8月30号，这金针花苞含苞待放，这一区的含苞待放，那这一区的呢比较早，已经有开了。这一小撮，这是什么地方啊？啊？什么啊？什么东西啊？这什么地方啊？这是六十石淡山金针花。看了就会这了。好多人哦，来这边赏花游。在这花间游走，你病得好重哦！你放跳哦，别开玩笑哦！哎，这个眼睛比的好吧？我就已经3:21给你听了，我说你是上面有看到。
反而有一种自然的感觉。要看单眼。